柜机空调啊，用时间久以后，过滤网的话也需要清洗。那么有的老铁的话还不知道怎么清洗，我们把这个下面这个板的话拿开以后的话，过滤网的两边可以抽出来，用手的扣在这里，大拇指压在这里，4个指头压在这里啊，两边都一样啊，这样一抠开了。拿开以后，我们把它转过来啊，这样的话往上一抽啊，这个过滤网的话就拿出来了。看一下多脏啊！你说有没有必要清洗呢？左边这一片是洗过的，右边这一片是没洗的，看一下多脏啊！洗干净以后，这边卡在这边滑道，这边卡在这边滑道，这样这样慢慢的滑下去，这样就 OK 了。好，弄好以后的话，我们再装回去，装回去的话也是一样，我们先把下面对好，这样。这样对好，对好以后，两边这样一压 ，OK， 那么呢，这个空调柜机的话呢，拆洗过滤网的话就操作完成。视频制作不容易，请动动你发财的金手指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，谢谢。